毋是啦，但咧，是我知影啦。也毋过我甲你讲哦，以我看起来，即个开放大陆观光，因为选举问题，可能要拖一阵啊。那安尼落去吼，咱的资金可能去要套牢。是啊。啊，即马吼，迄原住民保留区土地，迄出纸问题哦，如果讲前面要清查啦，所以我毋知影讲哦。 咱规暂时小停一下比较好。我即摆来伫黑洞的遮啦，啊，看伊将目前的设备吼小心一下，可能就只咱起个小木屋啦，迄可能比较紧啦。都对啊，恁后生伫咧遮啦，我拄则甲伊讲几半波吼，伊敢听无我的意思咧，无你甲伊讲啊，啊，你小等一下，行。 喂，阿爸，嗯，好，我知啦，我今日就回去。 是同一事务所，有谁在场？这我问他们就知道。好，你去问问他们，记不记得他那天穿什么衣服？还有，整个经过怎么样？有，你找一个监视器，另外找一个人哦，请去看衫，带头前表演一遍。 然后将这昆虫也带，改掉掉钟医师，你提起我迄几啊，甲咱较好的村民哦，我去看者。然后你甲伊讲，你可能是嫌这个commission哦无够啦，就怎样啦讲啦。我相信了后，对咱这暂停开发、甲暂停汇款的这个，他们处理的反弹，可能就会停在他们身上。我给你，我给你。 不要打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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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要
你这是要命了！马杜跟你一起长大，他在渔船工作有多辛苦，你知道吗？你把他的菜田砍了，这样放着，现在怎么办？啊！你这牛一摸黑，一个古代木杆的牛黑。 Mirai tora kerahu waldaral lo, laukah inungan niya, pongai takai niya.
其实我也是为我们村子好嘛，我也希望我们村子能够种防风林啊，可以盖设施，种更好的果子，也不会破坏环境。 他们给我的钱我都没有花了，在这边呢，我把家乡弄成这样子，对不起。结果这个设施到底可不可以种果树啊？ 可以了，他已经去看过了啦。问题是，说要盖了以后我就没有施肥了，果树都死了，老婆都跑了，你怎么赔给我？马志强，我今天打你啊，真的是太气了。你也知道平时看到大家为了吃一口饭。 把家乡美丽的山挖成这个样子，我真的很难过啊。可是我也无能为力啊。你呢？跑去读了大学，还上了研究所，又是读园艺的，我对你的期望有多大？结果呢？ 书念到一半就不念了，跑去唱歌、卖花，还跟人家去做生意，拿臭包。我今天会打你是说，算了算了，那给你答案，罗卡斯瓜拉。 小马，喂，饭店中庭做好了，尾款也收到了，下去喝酒啦。我们喝就好了。我靠！哎，你怎么啦？ 谁呀？我哥。你哥？干嘛？他案子做的放不出来。我最近应该会出去一阵子吧。那你车嘞？ 公司，那你让我一个人躺下好吗？阿弟，你有把我当原住民吗？啊？
怎么说？我觉得我是一个原住民，但也是一个现代人啊。但是这次我发现，我心里那个原住民那个部分，还是有地方会痛。那你要去哪里？歌还唱不唱？还不知道。山上，想是想啊，可是回山上没有工作可以做啊。我们都答应了，就是这样子，为了赚钱，又没有读书，就这样子，不是做工的做工，要不然就是开车。问一下，这照片都是你拍的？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拍的不错啊。哪里？你真是记得。请问你是原住民吗？那你看不出来吗？我是周族的。我也是原住民。真的。爸爸是泰雅族，妈妈是布农族。不太像哦，不会啦，没事。拍这照片不简单哎，你为什么喜欢拍照？因为我喜欢留住美的东西。留住美的东西？哎，对。那你有没有别的照片？有啊。哇，这哪里拍的？就在这个附近拍的而已。全部都在山上哎。哎，对对。哎，其实你拍的很好哎。哎，哪里呢？那你为什么不留在都市呢？
我为什么要留在都市？我在这边，过得很快乐啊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其实像我们原住民的人才已经，说真的啦，我觉得很少。你懂我意思吗？我们为什么不留在都市跟人家竞争呢？以前我也有待过都市啦，我是认为说，待在都市很容易迷失自己、啊，所以我回到山上，我感觉比较好像回到自然一样。老板有迷失过自己吗？以前多多少少都会、啊，不然我怎么会跑到山上来？对不起，你怎么了？没有，你的照片很漂亮。哪里？那你迷失自己的时候怎么办呢？迷失自己的时候，有时候一个人跑到山上，他可以平静我的心，所以我回到山上来。